才刚说完，只见一阵强风刮来，大楼墙面整片掉下来，重重砸向地面。看看这车砸的，看看。 全都碎乎了，汽车玻璃碎裂，钣金凹陷，就连路人也难逃一劫。大风来嘛，这孩子刚放学回来呀，吓死了！哎妈，这有点真背呀。中国黑龙江大庆市16号中午突然刮起大风，但这栋大楼外墙却像脱皮一样，一大片从空中剥落，碎石瓦砾往下砸，至少1名保全受伤，2辆车全毁。但同样的豆腐渣工程还不止这一栋。 上个月18号，同样在黑龙江有外墙整片被吹翻，居民吓得边跑边拍。我就听着哗啦一声，我正刷碗似的，外头稀里哗啦就往下掉，给我吓一跳。辽宁沈阳市更夸张，18层楼高的外墙整片剥落，大小石块落地，不说还以为发生大地震，甚至还有民众躲不及，严重受伤。一会儿都怪这么大口子，看看。 我是下班要回家，我走到这块的时候，我听见有动静，我就一开头，上面就好多的那个掉下来了。层出不穷的外墙意外让居民不堪其扰，甚至维修后1年还掉2次。中国腐渣工程让人民生活过得胆战心惊。三立新闻黄琼慧报道。